聊到这部影片叫做《美女野兽》，大部分同学都看过嘛，对不对？就算是男生，你没有好好看过，但你也总该知道这个故事的背景，大概在讲什么，对不对？好，那这部电影呢，其实最一开始是原本1991年的所谓他们在说迪士尼文艺复兴时期啊，文艺复兴不是那个我们的文艺复兴，它整个复兴时期的是在差不多是这个时期有出了一部电影叫做《美女野兽》。那这部《美女野兽》呢，当时也当然非常的卖座。后来在2017年的时候，也重新翻拍上映了所谓真人版。那代表它有绝对的什么？它有绝对的商机存在。那因为真人版跟所谓的卡通版里面，还动画版里面，其实还是有它的很大的，还是有一些差异性。但是如果说真人版它是可以把动画版里面没有描述的不够多的，讲的不够清楚的，或者怎么样，他会再重新再讲。但也相对于真人版的话，它是定夺了《美女野兽》这个故事的最后的完整的版本。好，那当然也很特别，就是稍微预告一下，如果你对这个有兴趣的话，你知道我刚刚说，因为它从动画版到真人版，其实在全世界的这个东京迪士尼呢，因为迪士尼也不会就六座，但在东京迪士尼这一座呢，它在明年2020年的3、4月的时候，正确日期我忘了，在3、4月的时候，他们会开幕一个叫做《美女野兽》的展场，里面会有一个可以玩的地方，很特别。那也就是他说它有它的绝对的它的商机存在。当然它既然有绝对商机存在，它有它绝对的它的故事的那个背后这个很深的含义哈。那我们今天来聊这部电影，但是因为这部电影呢，因为大部分都看过，而且我们今天所聊的这部电影，并不会从一开始按照顺序到最后。所以我会跳着去讲，我怕各位可能搞不清楚状况，所以请我们现在来用快速的看胡阿莫怎么介绍这部影片啊。至少胡阿莫介绍是从头到尾嘛，对不对？那我们先看他怎么介绍这部影片。我是老实够手，所以不怕你。他敢闯我家，我就报警抓你啊，哥哥。啊，因为大家这部那个美女野兽主要都是比较黑暗系的，所以我们把那个窗帘拉一下吧，怕。你们那个空间流明度不够，大家看不清楚。窗帘。不是，因为它很多它比较暗色系的东西，所以我怕。然后，因为其实投影机比太阳还弱。好，我们来看古阿木怎么看古阿木怎么说。那这句英文各位会翻译吗？刹那成永恒。可是他是一个问句号，如何让刹那成永恒？差不多嘛，对的啊。所以我们怎么刹那他们的官方翻译啊，叫刹那合成永恒啊，就如何变成一个永恒呢？对啊，瞬间的东西，刹那之间的东西，怎么样变成一个永恒的东西？这部电影就在讨论这个问题了，怎么样让瞬间成为一个永恒？好，那因为这个它是一个在迪士尼这个美女野兽里面的真人版里面的所谓第二新的一个主题曲啊。那它其实还中间还出现两首新的主题曲，那这一首它就串联了这部电影，等一下我们会再听到啊。好，我们从哲学思考的角度来看啊，寻找生命的意义，各位，你知道你生命的意义是什么？爽，吃饭睡觉，还有打工工，那不是打西西吗？还有吗？生命意义是什么呢？我们来看啊，心是一生的果效。我们今天来从不同的在这部电影里面不同人物角色他们之间有什么样的问题，我们来去再探讨。我们现在先认识一下这个故事，这故事一开始他们怎么去描述他的，然后这个女巫到底做了些什么事情，还有一些在宫廷里面的这些人干了什么好事呢？问题啊，谁会爱上一头野兽呢？当你只看到外观的时候，谁会爱上这头野兽呢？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前面的描述啊，其实这个前面的描述很重要哦，它是呼应到我们整部电影的最后面了啊。现在讨论第一个问题，刚才这个老太太拿了这朵玫瑰花到了这个城堡里面，说什么？我讲因为外面天气寒冷嘛，对，能不能用这个玫瑰花来换今天晚上的这个至少能够。能够避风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啊，那当然那个王子呢就觉得看那个玫瑰花丢地上在耻笑他啊，看起来好像蛮好笑的啊，但是看起来各位都没在笑，我不知道你们都不笑。
哎，我不是说你们为什么不笑，但我们因为刚才明明就有人在跟着笑，我是不是什么人啊？是不是跟着在跳舞的那群女人们跟着一起笑？那群女孩子们跟着笑，蛮好笑的吧？要什么人都不笑，你们笑点太高了吧？还是那些女孩子们笑点太低了？他们笑点太低，是不是？那我们都不笑了。好，为什么？为什么那些女孩子要跟着笑？有目的的，还是一种虚荣的，还是只是要为了迎合王子？还是什么？我不知道。还是还有，就像王子一样鄙视那个老太太，怎么可能？给玫瑰花来换这个晚上？好，我们不知道为什么啊。这更好玩了。这个老太太变成女巫的人，极美丽的一个女巫的时候呢，这些所有在耻笑这个老太太的人呢，所有人呢跑得比谁都还快。这些女孩子们啊，女孩子跑得比谁都还快。那也只有女孩子跑掉，为什么？因为这个城堡只有女孩子能进来啊。好，那接下来有没有看到有一些人留下来？那些为什么不跑？那些仆人为什么不跑？其实他们也可以跑啊，为什么他们不跑？啊，不跑就算了，先不讨论，先把他们放在不跑。那我们来看，有一个小男孩叫阿奇，阿奇小男孩好奇嘛，对啊，阿奇进来冲了进来，看到这样子的里面发生这么可怕的事情，他的妈妈阿奇的妈妈也追赶着过来。其实正常的妈妈会怎么样？假设里面失火，一个小男孩跑过去，正常的妈妈会把那个小男孩直接拉着往外跑，对不对？可是并没有哎。阿奇的妈妈也是这样，也是选择在那边。那你说他被吓住了不敢跑吗？还是他们是选择自己要留在这个地方？哪一种？各位都看过，可以给我一个答案吗？没看过。好，那看过的呢？那为什么他们要选择留下来？或者还是他们不能离开？什么样的原因？好了。那接下来这个女巫做了几件事情啊？她留下了那个魔镜跟那个魔法书嘛。那我们先不讨论这两样东西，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女巫呢，她做了一件事情是什么？让这个村庄所有的人都忘记他们所爱的人，让这村庄所有的人都忘记他们所爱的人，所以他们心中没有。但是她只让村庄哦，这些村民们都忘记他们所爱的人，并没有让城堡留下来的人忘记他们所爱的人。也就是村民们都心中没有了爱，但是城堡里面留下来那些人呢，心中有。可是城堡留下来那些人只有两种：第一个野兽，王子变成野兽；第二个，所有的仆人们留下来那些人都变成家具了。好，他们有爱，可是他们就是外观上面，他们就不是个人。外面其他的村庄全部都是有个人像，可是他们却心中没有爱。好，怎么样才能解除这个魔咒？必须要王子必须要能够啥？去爱人，去爱人，然后呢还要能够被爱。当能够去爱别人，他又能够被爱的时候，这个魔术就能够解除。但是他的期限是什么时候？玫瑰花凋谢之前要完成这个任务。那谁会爱上那个野兽呢？好，我们接下来继续看第二、第三、第四个人物要出现啊，在这部电影里面，第二个人物就是里面的女主角贝尔，第三个人物就是这个葛瑟华这个英雄，第四个人物就是跟在英雄旁边的那个叫做小跟班莱夫。好，这几个人有不同的含义哈。我们来看这个贝尔呢，他喜欢，他愿意，他只喜欢做他自己，他不想做别人眼中的他，他不在意其他任何人的对他的眼光。但是这个他是英雄的这个贾斯顿，我刚讲的是吧？贾斯顿，对，我刚讲一开始我好像讲错了，他叫做贾斯顿，不是葛斯华，葛斯华是那个斯顿啊。好，这个贾斯顿呢，他看似英雄，但是呢，他心中其实是有一种空虚的。他的空虚来自于他，因为他好胜心过于强烈，他战胜了在战场上面他赢得了，已成为一个英雄。但是他当他这个战场结束的时候，他内心是一种无比的那种空虚哈。好，那当然等一下我们会看到第四个莱夫呢，好像只会阿谀奉承，就像刚才在那个舞池里面跳舞的那些女孩子一样。好，那我们现在到这边先停下。请问各位，如果时间点往前推，你们觉得刚刚这部电影是在西元多少年的时候？大概故事背景在什么时候？中世纪。可是那黑人应该在后面。有黑人睡在后面，多后面？18。还是17？可一八的话应该有蒸汽。18应该有什么？蒸汽机没有蒸汽，所以有电。啊，那应该都是那个火蜡烛。这什么时期？17吧。17。好，来，我来稍微讲一下它最原始的故事版本啊。最原始的故事版本，其实这部电影是在讲描述中世纪。
那最原始的故事有一种版本说法说，为什么女巫要去做什么无聊的事情啊？那其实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这个王族这个王子即将成为这个国家的国王，如果他还没有学会什么是爱的情况之下，这个国家会败在他的手上，所以必须让他学会什么是爱。当然如果你还是学不会，那不如这个国家直接灭绝也算了。好，那当然这个时间点的话，最原始的故事时间是在中世纪。那可是呢，在这部电影里面所拍出来的，看起来应该是在巴洛克时期，差不多1600年，1600多年的左右。为什么？从乐器的判断，我个人是用音乐的角度来判断，因为它用大键琴，用弦乐器。那因为在中世纪，在文艺复兴之前是都不会存在大键琴，不会存在所谓弦乐器，在一定是在巴洛克时期才会有这些器乐嘛，所以它应该是在所谓的巴洛克时期。好，当然跟他那个时间有点不太一样，但是我要讲的不管怎么样啊，西元1900年以前，请问女人是可以读书的吗？或者女人需要读书吗？女人真正的用意是干嘛？拿来干嘛的？繁衍后代，没错，生小孩，照顾家庭，对不对？那是一个非常的男女不平等的一个时代哈，所以对贝尔来讲，他们那么爱看书的人来讲，根本就是一个大怪咖啊！我们来看村民们怎么看他，他自己怎么看他自己。那个魔咒让这个村庄没有了爱，他们忘记了他们所爱的，对不对？一个心中没有爱的看人什么都不是，一个心中有爱的看人就是什么。那对于他们来讲，心中没有爱，虽然他们看了贝尔就觉得是一个怪咖，但是各位可能会提出一个质疑说，刚才女巫不是下一个魔咒让这村庄所有人都失去了这个爱吗？那这边看起来这村庄现在仅存有爱的只剩下贝尔跟他的父亲，为什么？为什么？那其他村民们包含来复包含产出都没有爱哦，那为什么？很简单，因为答案就在后面啊。因为其实那个贝尔跟他的父亲其实原本是来自于法国的巴黎啊，因为他们在巴黎有一场瘟疫，所以呢父亲带着贝尔就怎么样逃到这个小村庄来，逃到这个小小世界，这个小所谓的舒适圈这边来躲。好，那当时那个女巫在下那个魔咒的时候，贝尔跟他的父亲还在巴黎，现在了解吗？魔咒之下完之后，那个贝尔跟他父亲才来到这个地方。那接下来大家都觉得贝尔是一个怪咖，那请问如果大家都觉得你是一个怪咖的时候，你会，虽然我们都说我们要做我们自己，对，我们都不要像假设的，不要像其他人一样，但是大家都说你是怪咖的，请问你会什么反应？你心里还是多少不是滋味嘛？哈，生命并不会因为过去的种种而失去了它的价值啊，刹那合成永恒呢？这时候贝尔其实他多少还是在意人家怎么去看待他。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哦，那这边的这个爸爸所描述的当时他认识的那个女孩，当时都觉得他也是一个怪咖。当大家发现了自己的时候，就宁可选择像那个原本他们以为怪咖的那个女孩子，想要学她一样做自己，听懂了？他等于说贝尔他爸妈以前就是大家也都视为怪咖，但他们如果重新认识了自己，他们宁可选择像当时我们认为的怪咖做自己，原来做自己才是做真正对的事情啊。但是呢，贝尔呢，他知道他爸在讲就是他妈妈，他问他爸说，那你再多描述这个女孩子的故事呢？贝尔他爸心里那关卡过不去，他就一直不愿意讲，所以这个问题呢，永远都存在贝尔的心里面啊。那王子呢，为什么会变得野兽？王子为什么会变得那么冷酷？其实他是因为他妈妈先过世，然后他爸用非常严苛的方式来对待、来教养这个小孩啊。当时呢，仆人们选择袖手旁观，可所以他们也在王子最后关键的时候，他们选择留下来，不再袖手旁观。我们来看这一段，来介绍各种不同的家庭。格斯华想要说解除这个魔咒的方法，但是为什么不想阻止他？为什么查胡太太说了什么？个人照着一个人担就好。其实我觉得他们因为心中有爱，跟刚村民不太一样啊。好，我们从这几个人物角色，那个蜡烛卢米亚，他是一种代表乐观；时钟格斯华代表一种谨慎；茶壶太太代表一种体恤；茶杯小孩代表是一种善良。各位有没有注意到？大家如果有看过整部电影，你有没有发现那个阿奇很特别？那个杯子，它是缺了一个角的，它是一个有瑕疵的。
那个有瑕疵的杯子，正常来讲都是怎么样？丢掉嘛，你哪敢用啊？你下个杯子装，你下一喝，随时刮破你的嘴唇的。好，那他们觉得个人照一件，个人单挑，因为当时他们选择了袖手旁观，这时候他们选择跟着王子站在一起，陪着他度过人生最困难的时候。因为他们心中有爱，所以他们仍然有希望跟有那个爱的存在啊。最后我想跟大家看最后两小段就好了。面对生命的态度呢？你是不是我们刚看了不同人物角色？我们现在看第一群所谓的盲从的这群人，很可怕。即使一个带口腿的人，他内心还有一个东西叫做良知，就是这个莱布，确实是有野兽，但是应该有个更可怕的跟怪人。那那怪人是谁呢？好，看到这边，请问各位同学，你是里面的刚刚我们讲介绍都不同人物角色，你是哪一个？我不管怎样，拜托，你可以是假死的，但是你不要是那个村民，好吗？听懂吗？你不要不能独立思考，你可以去像假死一样怂恿别人做坏事，那你就不管。但是你不要像那个村民一样，跟着盲从无知去跟着去做这件事情。好，每一个人都有所谓生命的权利和生命义务。我想给大家看一小段就好了，一小段。那当然，故事的背后你们都知道，可是随着那个野兽的死亡之后。那个感动了女巫，那个女巫，也随着野兽少一点，那些所有的家具们也就跟着相当而离弃了嘛，对不对？也死了啊、哦。我觉得最让我们感动的画面也是在这边。我刚刚说那个死了、哦，当然最后感动了谁？感动女巫，就决定让那个玫瑰花怎么样活了过来，那野兽也就活了过来，所以家具们就不再是废物了，所以家具们都变成仆人，就变成正常的人类了哈。好，我最后讲一个，这部电影刚才呼应到一开始所说的，没那个女巫要做的目的是什么？让野兽你必须要学会去爱人，你也要被爱，对不对？其实就讲了我们说这部影片要讲的，每一个人生命的权利就是被爱。在座各位，我们都有被爱的权利，但是心里不要忘记，当你被爱的时候，你愿不愿意你的履行你的义务？你的义务就是去爱的，大家了解吗？你有被爱的权利，但是你的生命的义务就是去爱的。好，那我们今天就上这边，但是呢，可以录吗？这样，十五，十五啊。对，七号，七，对吗？好，下个。